打给后，我是左传。今天我们来介绍这次7月30号韩服新登场的角色。在影片后面有本次更新的新旧时装，来自火焰之地的哈比，掌管旋风的女神。大多数哈比身体虚弱，直到精湛火属性的角色火焰哈比希利拉，以下简称火鸟，超越这个极限，改变本身的特性，直到在沙漠王国遇上了马文，并开始崇拜他。在角色绝满毒满的状态下，他的组队能力近战攻击力加 50%， 击杀敌人时恢复生命 HP 加 1%， 技能攻击力加 10%， 火属精湛终于来个正常啦。那火鸟可装备武器为全套，攻击速度为17秒，标记为4颗星，一般攻击炼狱武术，用火焰闪电脚攻击敌人造成伤害，攻击距离为5格，自身技能点火器，集火之力提升攻击速度 25%， 并持续5秒。连锁技能 DNT 是以消沉状态转受伤状态，集中火焰造成 250% 的 DPS 伤害，并增加队伍的暴击率 10%， 持续时间为10秒。特殊能力火焰卫士，不攻命中敌人时防御力增加 25%， 持续5秒，使用点火器防御力提高 25%， 并持续1秒。那火鸟装备伊芙里特命中敌人的时候有 50% 的几率额外造成 10% 的 DPS 伤害，并持续3秒降低敌人火属抗性 20%。 武器技能螺旋冲击，攻击力伤害 200%， 武器技能吸力时间为8秒，使出炽热螺旋头推入心上的敌人造成伤害，并使敌人陷入消沉状态，最大攻击范围距离为5格。那在个人分析上，火鸟在冒险与多人宫斗、卡马逊轨道跟工会讨伐上，由于自身组队能力加成跟火刀林恩相近，还有自身被动技能皮厚程度也比林恩硬一点，基本上没有多大问题。至于要不要带上来吗，就看副本需求了，整体上我给4颗星。那么在竞技场跟罗马方面，火鸟跟火拳的攻击方式一样是三段冲刺，只是在最后一击时没有追击效果。武器技能也跟魅魔比安卡相似，只是攻击距离短一点，所以在打击远程角色会比较吃力一点，更不要说遇上水属性角色了。所以整体上我给3颗星。那火焰哈比辛蒂拉有抽的必要吗？就整体战力来说，在于火拳跟火刀之间，虽然弥补了火拳的攻击伤害不足，攻击距离也比火刀加强了不少，只是皮肉程度还是有点看虑就是了。唯一的看点大概就是攻击速度。在纯火属组队方面，战争女神火刀、露西、火捕都可以跟火鸟做搭配，当然你想让火拳上场也可以，只是纳须战力就要注意一下了。如果要在火刀跟火鸟挑一支的话，就使用顺手程度呢，我会选择火鸟。光普攻没有吸地时间就赢火刀了，更不要说整体攻击速度又比火刀快上一倍。至于攻击距离，连提都不用提。要说火刀攻击还是比火鸟高，我一说那就不一定了哈。不过小怀才会做选择嘞。两个怎么够？我全都要。好，那今天的角色就介绍到这边啦。在影片后面有本次更新的时装，如果你喜欢我里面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拜。